就是我干嘛要那么活在别人的幻想里，没必要，就是不要老是因为一些事情影响自己，开心最重要，就是我会做好我自己该做的吧。对，比如说我要唱歌，那我就唱好歌，我要演戏我就演好戏，你如果跳舞想我中间跳，那你就跳好，对，你也不可能光想吧，你光想也不可能从天而降就让你去第一名或者是站在前面，就要求自己要做得更好，就是希望自己。